在这个3年疫情期间，我们看到这种社会心态的，或者是对一件事情的这种认识，社会认识的撕裂，其实也是比较明显的哈。每出来一件事情的时候，就好像站队哈，有一帮人是这样想，一般人就正好相反。您是不是也注意到了这种社会心理的这个变化？对，就是因为就是以前我们没有这样的一种媒介，就是互联网，所以我们也不知道别人的想法到底如何。现在因为有了互联网，那么很多人的一些观点、思想，都这个呈现出来好了物都哈，呈现出来了，而这个呈现呢，让我们产生强烈的应对反应，结果就使得这个观点呢越来越偏激。我们心理学有个现象叫做偏激共振极化现象。偏激共振的极化现象，就是本来一件事情可能只是有一些细微的差异，但是我们讨论越多，关注越多，那观点一定是变得两极分化越厉害。这个叫做团体极化效应啊，有很多的证据证明这一点。比如说，投资人一开始讨论这个股票，每个人的观点可能就是有那么一点点的差别，但你发现讨论的越多的话，那么这个态度就变得越来越极端。支持的人就变得越来越支持，反对的人呢就变得越来越反对。所以大家不要以为讨论，越讨论变得越智慧，越讨论变得越偏激啊！这个就是互联网，其实就是一个典型的社会心理的团体极化场。而这个极化场造成了很多人呢，就本来是一些细微的差别，被搞成特别大的差别。为什么会这样？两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价值认同啊，我一发现，哇哦，这个人和我的观点一致，而且他比我说得更狠，那么我就开始觉得他肯定对，这个叫做价值认同。另外一个现象呢，叫信息的强化，就是我本来只知道一点点支持我的观点，后来那些说话激烈的人，他的信息更多，哎，我就知道很多很多，所以最后就变得对自己喜欢的这些信息，就有更多的信息来支持他，对自己厌恶的信息呢，有更多的厌恶的信息来反对他，这个也是另外一种倾向性。总而言之，就是这个团体极化现象是互联网时代不幸的出现的一个社会心理现象。那怎么办呢？其实就是保持自己的独立思维。什么意思？就是你信什么是你的权利，你去做。但是呢，应该要有一个共同的规范。这共同的规范就是一定不能只听到一方面的信息，如果这个你选择站边的话，那显然你就开始屏蔽其他的信息。我们不能够屏蔽信息，为什么呢？因为只有充分的了解不同的意见，你本来没有意见的人呢，才会有相对正确的判断。如果你只听到一方面的信息，只会变得越来越偏激啊，这是一个建议。第二个建议呢，就是应该保持说话的权利。什么意思？就是不同的意见能够出来，它会产生对冲，所以这个概念挺重要的。动态平衡才是管理的智慧，而不是绝对的选边支持某一方，一定是动态平衡。这样的话，那么不同的声音就会对冲彼此。你呢，作为一个知识的消费者，对吧？你作为一个旁观者，你会听到不同的信息，然后做出自己的判断。第三呢，不要给人贴不标签啊，认为他不道德啊，敌对势力啊。当你这么一做的话，产生的这个效果，其实就永远听不到不同的声音。而这个我们中国早就知道，兼听则明，偏听则暗。几千年的智慧和现代心理科学的智慧，都建议一个人一定要多听不同的意见，才能够让人智慧。其实听得起不同意见，是你的智慧的体现啊！这是我们社会心理学特别重要的结论。所以，我们每个人都应该主动听取不同的意见，才能够让我们变得更加智慧。